大家好，我是塔克西小刚。好久没有做植物的主题了我发现我自己的频道发现自己上次做植物的主题啊，好像已经是1年多前嘞。当然这有很多的原因啦，植物的话题性跟动物比起来啊，还是相对比较少的。所以如果你们喜欢这类型影片呢，记得多按赞分享。如果成绩不错，我会继续多做一些植物的影片。好了，虽然你们现在都知道主题是植物了，但是你们能猜得出来封面那土里生出来的蛋是什么植物吗？给你们一个提示，它是马里欧最爱吃的食物。猜出来了吗？它就是蘑菇。蘑菇无论是在植物界或是人类眼里啊，都相当活跃因为蘑菇的外观啊实在是太多样性了，人类也是对它又爱又恨。餐桌上啊，尤其是吃火锅，你一定常看到它们的身影但是也常常听闻一些因为蘑菇而造成的意外。这有很大的因素啊，是因为人类对蘑菇有很多错误的迷思啊。今天就让小刚来帮你打破这些错误的迷思。欢迎来到今天的生活放大镜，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森林里真的会带你上天堂的神秘鸡蛋——马里欧蘑菇。讲到人类对蘑菇最大的一个迷思我想应该是有毒的蘑菇都颜色鲜艳，无毒的蘑菇都颜色朴素吧。而且这样的说法相当深植人心啊。不要不相信现在我叫你在纸上画一个毒蘑菇，你会画成什么样子呢？我很有把握绝大多数人啊都是画成这样子的。为什么大家心中的毒蘑菇都长这样啊？小刚认为这其实和电影和知名电玩里的毒蘑菇呈现的方式有很大的关系。毕竟一般人生活里啊是接触不到毒蘑菇的会看到或是听到啊都是在电影情节或是游戏里。举例来说好了某些版本里，《爱丽丝梦游仙境》爱丽丝所吃的毒蘑菇和游戏里马里欧最爱吃的蘑菇，都长得跟你画的蘑菇一样这个蘑菇在现实生活中存在吗？答案是肯定的。这个蘑菇的原型啊，就是它名为红毒银闪的毒蘑菇。这个最典型的毒蘑菇是一种全球性的物种，分布相当广泛菌伞的颜色是深红色，还有大型的白色斑点分布在菌伞上。这种毒蘑菇是绝对吃不得的。如果真的吃了它会怎么样呢？你想一想爱丽丝跟马里欧吃完蘑菇之后怎么样了呢？没错，他们并没有领便当，而是身体大小发生了变化。这其实和真实的情况是有点雷同的当然我不是说你吃完蘑菇身体会变大啦，但是你如果真的不小心误食了红毒银闪虽然人不会变大，但是你看到周围的一切人和物都会变大。毒银闪的毒最主要的功能是使人体产生精神功能障碍，出现视物显大症。吃完你看看周遭所有物品都放大了，就会以为自己身体变小了。当然除了神经功能问题毒银闪的毒还会对人体造成各种负面影响，虽然几率不大，但也是会让人领便当的，所以绝对不要轻易尝试。其实这种毒菇之所以会叫做毒银闪，是因为在很久以前人类就发现这种蘑菇的毒性，并会将这种毒菇弄碎撒到牛奶里，吸引苍蝇过去舔食。没错，蘑菇在以前的欧洲常被用来当成杀虫剂，杀各种害虫，所以才会被称为毒银闪。正是因为这蘑菇的外形太过出名才让某些人有了毒菇都特别鲜艳的认知。但是其实毒银闪还有其他几个亚种，例如这个棕色的品种和这个略带桃色的品种。这两种毒银闪颜色并没有特别鲜艳还和我们常吃的香菇有点像，但是它们可都是带毒的蘑菇当然我也知道只有这几个例子可能还没有办法说服大家导正毒蘑菇都是鲜艳的迷思。所以我们直接来看看世界上最毒的蘑菇长什么样子吧。直接告诉你们答案有点太无聊了，让你们猜猜看以上这些图片中最毒的蘑菇是哪一个吧。有答案了吗？现在公布答案答案竟然是这个看似平凡无奇的家伙没错，世界上最毒的蘑菇竟然跟我们平常常吃的菇类长得87分像但这也就是这毒蘑菇最可怕的一点了，就是因为它长得跟一般食用蘑菇太相像了，长相一点都不毒所以世界上因为食用毒蘑菇而发生的意外竟然有90%都是因为食用了这种蘑菇或是它的近亲品种。90%这是多可怕的数字也因此这蘑菇也被人类取了一个可怕的名字——死亡帽。死亡帽主要分布在欧亚大陆，通常是在夏季跟秋季出现，所以有些采菇人会刻意避开这种菇类出现的季节采菇。
但是死亡帽也会因为气温较低或雨水较多而提前出现哦，导致上述这种方式失灵。所以这种判断季节采菇的方式并不可靠。死亡帽不仅仅长得普通哦，它的毒性更是可怕，仅仅使用30毫克就能让人领便当，大约就是一小口的量啦。诡异的是哦，它的发作症状相当特别。刚使用完它，大约前面8到12个小时，可能是会完全没症状的哦。但是之后就可能会开始呕吐、肚子痛、严重腹泻，然后你会开始感觉好多了，以为是简单的吃坏肚子。但是这其实只是一个假性的痊愈期。当你以为没事的时候，很可能就会在1周内引起肾功能衰竭而上天堂，死亡率竟然高达95%啊！几乎到了吃了就可以直接宣判没救的地步哦，相当的可怕。除此之外啊，死亡猫的家族里可怕的不只是它。还有在欧洲、北美地区恶名昭彰，俗称毁灭天使的鳞柄白鹅膏，以及在日本地区被称为白毒伞的白毒鹅膏菌。这3种毒蘑菇被合称为猛毒菌御三家。致命的毒性这就不用说了，那个纯洁无害的白色外表才是最可怕的。我想看完这另类的御三家应该已经足够让你体会毒蘑菇都颜色鲜艳，无毒的蘑菇都颜色朴素这样的迷思错的有多离谱了吧？除了这个迷思之外啊，人类其实还有很多有关蘑菇的迷思。但是在那之前，我们先来看看那个土里生出来的蛋是怎么一回事吧。大家都知道，许多的爬虫类啊是会把蛋下在土里的，但是照片里的这颗蛋很明显并不是埋在土里，而感觉像是从土里长出来的蛋甚至还有形状跟球一样的金黄色球体的个体啊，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其实这样的景象并不是到处都可以看得到的你可能要在南欧的森林区才有机会碰到。这种诡异的土中鸡蛋并不是任何生物的蛋，而是一种极为独特而且珍贵的蘑菇它就是罗马帝国凯撒大帝的最爱，也被称为凯撒蘑菇的橙盖鹅膏菌，也有许多人叫它鹅蛋菌，因为它长得真的太像生物的蛋了。不过这种蘑菇也跟一般蘑菇长相差太多了吧？其实并没有你现在看到的蛋形态啊，其实是它小时候的阶段。鹅蛋菌在成长阶段的早期菌盖是会被包覆在菌托内的，所以整个外形才会看起来像一颗蛋。随着鹅蛋菌长大，它完整的蘑菇形态就会慢慢出现，你就会发现它跟一般的蘑菇长得没有不同。而且这种鹅蛋菌不只长得像鹅蛋，据说吃起来也像蛋黄一样美味可口啊！不止味道鲜美，肉质鲜嫩营养还很丰富。但是这种蘑菇生长的环境要求相当严苛，所以目前是不可以人工种植的，只能透过人工野外采集，因此价格上也是相当高的。不过奇怪，小刚不是说土里长出来的蛋绝对不要碰吗？这是怎么一回事呢？没错，我的确是这样认为的。原因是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世界上长得像这种蛋形态的蘑菇，可不止鹅蛋菌一种蘑菇啊。你现在看到的这几种蘑菇，成长初期也都是呈现蛋形态的。但是它们其实都不是人类常吃的鹅蛋菌是否能吞食，很多都还在学者的评估当中。学者甚至在最近发现一种变种的蘑菇，长得跟鹅蛋菌相当类似，它就是黄盖鹅膏菌原变种。这种毒蘑菇和鹅蛋菌的颜色相当接近让一般人相当难以辨识当然，专家还是能够透过蘑菇的菌盖条纹或是菌体的结构形状来分辨差别。但是即使如此，判断失准的几率还是有的，连专家都会失误了，何况是一般民众呢？不过关于这个议题也有一些民众认为可以用特殊的方式来分辨，就是看蘑菇上是否有其他的昆虫来食用。如果是毒蘑菇，自然不会有昆虫来取食，这样就可以轻松分辨出谁是好吃的鹅蛋菌了。哇塞，有的时候我还真的蛮佩服人类的小聪明的。不过这又是一个可能会害死人的迷思啊！人类和昆虫的生理特征是差很多的。许多的蘑菇是人类的美食，却是昆虫的毒药。当然，也有相反的情形啦。例如前面介绍的毁灭天使，就有被昆虫食用的记录啊。所以这绝对不是分辨毒菇的依据啊。除此之外，还有很重要的一点由于各种环境的因素现在蘑菇发现变种的几率很高学界不时都会有新品种或是变种蘑菇的发现
其中有许多的独菇品种长得跟食用菇都十分类似，难以分辨。所以你如果不是专家或是受过训练以此为业的专业人士，而且你也不想当第一个发现新品种独菇还被村民做成歌谣歌颂的伟人哦，切记路边的野菇不要采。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如果喜欢请帮我按个赞跟分享，更不要忘记订阅和小铃铛。那我们下次见喽。